大家好，和各位分享的涂膜异常是工地电焊处锈蚀。原因分析可能有：一、焊渣清除不干净；二、只有面漆漏喷底漆。如何防范改善有：一、除锈后立即底漆施作；二、涂层道数要足够。缺陷改善时要注意：一、除去剥落的涂层；二、焊道除锈要确实处理干净；三、补漆要依规范来施作。报告完毕，谢谢。